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王温峰老师。接下来要为各位同学介绍步进电动机一二项基词。左图为两项双绕组永久磁铁 PN 型步进电动机的构造。步进电动机一二项基词指的是一项基词与两项基词交替基词。当 A 项通电的时候 ，A 项线圈通过基磁电流，使线圈产生磁力，此时是一项基磁。当 A 项与 B 项同时通电的时候 ，A 项与 B 项的线圈通过基磁电流，使线圈产生磁力，此时是两项基磁。当 B 项通电的时候 ，B 项线圈通过基磁电流，使线圈产生磁力，此时为一项基磁。当 B 项与 A 靶项同时通电的时候 ，B 项与 A 靶项线圈通过基磁电流，使线圈产生磁力，此时为两项基磁。当 A 靶项通电的时候 ，A 靶项线圈通过基磁电流，使线圈产生磁力，此时为一项基磁。当 A 靶项与 B 靶项同时通电的时候 ，A 靶项与 B 靶项的线圈通过基磁电流，使线圈产生磁力，此时为两项基磁。当 B 靶项通电的时候 ，B 靶项线圈通过基磁电流，使线圈产生磁力，此时为一项基磁。当 B 靶项与 A 项同时通电的时候 ，B 靶项与 A 项线圈通过基磁电流，使线圈产生磁力，此时为两项基磁。左图为两项双绕组永久磁铁 PN 型步进电动机的驱动电路。一二项基磁指的是一项基磁与两项基磁交替。当一项基磁的时候，只有一个电晶体导通；两项基磁的时候，则是两个电晶体导通。当电晶体 Q1 的 B1 接面导通的时候 ，A 项线圈基磁，此时为一项基磁。当电晶体 Q1 及 Q3 的 B1 接面导通的时候 ，A 项及 B 项的线圈基磁，此时为两项基磁。当电晶体 Q3 的 B1 接面导通的时候 ，B 项线圈基磁，此时为一项基磁。当电晶体 Q2 及 Q3 的 B1 接面导通的时候 ，A 靶项与 B 项线圈基磁，此时为两项基磁。当电晶体 Q2 的 B1 接面导通的时候 ，A 靶项线圈基磁，此时为一项基磁。当电晶体的 Q2 及 Q4 的 B1 接面导通的时候 ，A 靶项与 B 靶项的线圈基磁，此时为两项基磁。当电晶体的 Q4 的 B1 接面导通的时候 ，B 靶项线圈基磁，此时为一项基磁。当电晶体 Q1 及 Q4 的 B1 接面导通的时候 ，A 项与 B 靶项的线圈基磁，此时为两项基磁。若交替使用一项基磁与两项基磁，转子就会随着转动半个步进角度。如果我们按照 A 项，此时为一项基磁，接下来 A 项加 B 项，此时为两项基磁，接下来为 B 项，此时为一项基磁，接下来为 B 项加 A 靶项，此时为两项基磁，接下来为 A 靶项，此时为一项基磁，接下来为
A 靶向加 B 靶向，此时为两项基池。接下来为 B 靶向，此时为一项基池。接下来为 B 靶向加 A 向，此时为两项基池。如果我们按照这样的基池顺序，转子就会随着每次的基池转动半个步进角度。1、2项基池的解析度可以提高1倍，可以做较精确的控制，而且过热的现象会比2项基池减少。但是基池脉波受杂讯干扰比较大的时候，容易发生失步的状况。如果按照 A 项加 B 项加 A 靶向，A 靶向加 B 靶向，B 靶向加 A 向的顺序基池的时候，转子就会随每次的基池顺时针转动半个步进角度。如果按照 A 项加 B 靶向加 A 靶向，A 靶向加 B 向，B 向加 A 向的顺序基池的时候，转子就会随每次的基池逆时针转动半个步进角度。接下来我们来看 PM 型步进电动机，它会随着每一个输入基池脉波转动一个固定的步进角度，此步进角度与定子的像素 m 及转子的级数 p 的关系式为西塔等于 m 定子像素乘上 p 转子级数分之360度。半步进角度为步进角度的一半，所以我们可以将半步进角度的关系表示如下：西塔半等于 m 定子像素乘上 p 转子级数分之360度乘上1/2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题例题：某 PM 型步进电动机，其定子为2项，转子级数为2。请问半步进角度为多少度？首先，我们必须知道西塔半会等于 m 定子像素乘上 p 转子级数分之360度乘上1/2。而我们带入本题的条件，定子为2项，转子级数为2，所以西塔半会等于2乘2分之360度乘上1/2，会等于8分之360度等于45度。本单元结束。